我的天哪，你玩过这种海绵宝宝华容道吗？有个小伙子把它打开，竟然在里面发现了隐藏字件，据说凑齐五片就能拼出海绵披萨，还能拿去兑换限量版黄金骷髅宝宝，真的太神奇了。不是吧，海绵宝宝华容道里还有隐藏字件？这种华容道我之前玩过呀，我怎么没发现？可能是你看素心弄丢了呢，只要凑齐五片还能兑换一个黄金骷髅海绵宝宝呢，这可是限量版的。我也好想要一只啊。华容道很便宜吗？才2块钱一个。这么便宜，里面会有碎片吗？赶紧来看看不就知道了。哎，这个华容道的画面怎么是乱的呀？没关系，看我来给大家表演个10秒还原。预备，开始。被我给听回来了，而且只花了10秒钟哦，我是不是特别厉害啊？现在就让我来把它给撬开，看看里面有没有彩色碎片吧。认不出来啊，这不就是派大星吗？没想到这么顺利，第一个就找到了。让我来找两个吧。宝子们，猜猜我会找到谁呢？取下他的防滑环，小片挑小缝，把碎片一片一片取出来。这都已经找一半了，碎片怎么还没出现呀？到底有没有呀？啊，你有多去这大鼻子不就是章鱼哥吗？没想到我竟然抽到了章鱼哥，章鱼哥和派大星都变得威风凛凛。再来看下一个，我有预感，这个里面肯定也有。取下防滑环，我笑，把碎片都拿出来。不是吧，竟然没有！看来我猜错了。看，我也找到了一个。他们主要再找到三个，这回就跟裤子还能保证了。还不赶紧找！看我一口气来开三个，先从右边开始。夹，跳，取下小窝。啊，不是吧，这个是华容道里，才不会没有吧？果然没有。换下一个，宝子们看一下这只华容道里有没有，觉得有的就在弹幕上多多一，嘿，跳开，直接暴力把整片撕开。嗯，失效了，这个大门牙不是山顶吗？又涉及到了一个小伙伴，宝子们来帮我听一听第三只华容道里有没有，取下防滑环，这一次会看到谁呢？直接上手来带。出来了，这是谢老板。哇塞，我竟然抽到了这个世界上最抠门的老板。现在派大星、章鱼哥、山里还有蟹老板都出现了，只差一个海绵宝宝了。我们只剩最后一张华容道了，宝子们帮我们点点赞赞助助力啊！希望这最后一个里面能抽到。掏出来，展开。哇、哦，小伙伴们，碎片直接出现了，就卡在缝隙里，快点抠出来。嗯，这大眼睛，不就是海绵宝宝吗？还有两个超可爱的小牙齿啊！最后就只差山地了。对呀，海绵宝宝披萨拼完了，可以去兑换骷髅黄金海绵宝宝了。我的天哪，有个小女孩收到了一个装着4枚巨型鸟蛋的包裹，把鸟蛋打开，里面竟然孵化出了超可爱的彩虹小鸟。剪开彩虹鸟，竟然在她的身体里发现了一只绿色头发的本命星座娃娃，真的太神奇了。不是吧，小鸟蛋里竟然孵出了超可爱的小鸟。把小鸟剪开，她的肚子里竟然还有本命星座娃娃，还能给星座娃娃扎辫子梳头发，这也太可爱了吧。走走，我们找小雨去。小雨在那儿呢，走走，小雨，小雨。我的小鸟快孵出来吧。你是从哪弄到这么多鸟蛋的？这可是我的好朋友送给我的，你进来干嘛？别急，你这超好吃的辣条，你的鸟蛋借我用一下呗。那好吧，那你等一下可得还给我。放心，等会儿肯定还给你。那宝子们，咱们拆蛋去。总算是骗过来了，宝子们，咱们先把这3只蛋给拆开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样的小鸟。先从最右边开始啊，嘿。竟然是一只粉色的小鸟，这该不会是火烈鸟吧？长得好萌啊！再来开中间这一只，我跳！妈呀，这地心技能是啥呀？这只小鸟它怎么长了个长鼻子呀？这脸长得怎么像红屁股一样红啊？手上竟然还是绿色的呢！最后最后一只了，嘿，不是吧？竟然是一只纯白的小鸟，这全身上下只有头顶上的呆毛是黄色的，长得也太可爱了吧！这大眼睛。
一扭开始找吧。哟，宝子们，不过我现在正在参加西瓜朋友一年一度的打榜赛活动，小伙伴们每天观看视频、评论加弹幕、看直播都可以获得票数，每人每天可以获得100多票呢。拜托大家一定要把你们手上的票投给各位，这样我才能成功晋级哦。能不能打榜成功就看你们啦。哎，宝子们，我突然发现小鸟的手臂上好像有一个按钮哎，按上去的话会发生什么呢？来试一试。你没听错吧？它竟然会吹口哨！让我来捏一捏。哇，肚子里还硬邦邦的呢！来展开看一下。我天，里面白色的棉花露出来了，把里面的棉花给掏出来。射手座的小伙伴们，快把小星星点起来，让我看见你们！接下来咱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红色的牛宝宝肚子里是什么？正粉粉的小身体和圆溜溜的大眼睛，简直美得不要不要的。他们的腿上呢，竟然还都是不灵不灵的亮片呢。来吧，咱们直接剪开，打开，把里面的棉花扒拉出来。哦，我已经看到新的娃娃了，这一只竟然是红色头发的，看不出来。没想到红色这一只竟然是。这一头飘逸的红发真的是太有个性了。对了，这里面该不会还有吧？让我进去掏一掏。果然还有，掏出来。竟然是一只蓝头发的，这不是水瓶座吗？一蓝一红，难道他们俩是 CP 吗？屏幕前巨蟹座和水瓶座的小伙伴们，右边点颗小星星，让我看到你们。没抽到的宝子们别气馁，咱们还有最后一只白色小鸟呢，这里面说不定就有你的星座呢，咱们一起来抽抽。请问你是来自冬天吗？怎么这么白呀、啊？头发都快隐身了。来吧，咱们直接剪开。不知道这次会抽到什么星座呢？扒拉开。我已经看见星座娃娃了。等一下，这个时候是白羊座，赶紧把它给抽出来。哇，竟然是一个白头发的！天哪，这简直是白羊本羊啊！连头发都是和小绵羊一样的颜色，雪白雪白的，好可爱呀、啊！屏幕前白羊座的宝子们，赶紧点个赞赞吧！接下来就让哥哥我来为这些星座娃娃打扮一下吧。小皮筋、小梳子，开始整理发型。宝子们，我这星座娃娃的发型都梳好了，他们真的太可爱了！秋月、秋月、秋月，快看，超可爱的星座娃娃！哇，好可爱呀、啊！我的鸟蛋呢？